1942年8月7日，二战期间，美国海军陆战一师分队登陆瓜岛，他们被派来所罗门群岛执行海上支援任务。因为可用的主力舰少之又少，而且不适合在狭窄海峡交战，那么鱼雷艇就很适合。他们是航速快、吃水浅的轻型舰，可装载最大量的鱼雷火力，可以在海上不断的骚扰敌人，为海军急需力量拖延时间。1943年3月，约翰·肯尼迪踏上了前往美国和日本正值激烈交战的所罗门群岛的征程，成为幺零井号鱼雷艇的艇长。罗杰斯想在这次任务结束之后，让肯尼迪想办法调到他那儿去，因为他知道肯尼迪有后台，可以让他父亲去跟上头打个招呼，简单的调动工作是可以做到的。但是肯尼迪到这里来，也是动用所有的关系才做到的，明知这里很危险，他还是来了。这时日军的飞机发现了美军舰船，四架战机开始俯冲美军军舰，美军士兵也开始利用高射炮还击。战斗过后，舰船甲板上一片狼藉，美军损失了几名士兵。肯尼迪坐上了登陆船，到达海岸的时候，鱼雷艇在他眼前经过，看着远去的鱼雷艇，他脸上露出了笑容。肯尼迪向这里的一个军官问路，军官却向他介绍，这些开鱼雷艇的人自称为船长，他们不是海军军官，只是一群穿军装的老百姓。说罢才向肯尼迪指路，他来到第二奋潜舰队的指挥官住所，这里到处都是螃蟹，随处可见。海军上尉克拉斯特正在睡觉，被前来报道的肯尼迪叫醒，目前没有鱼雷艇让他指挥，这里只需要一名工程军官，不过只有一艘损坏的109鱼雷艇可以让他驾驶。肯尼迪看到这艘鱼雷艇确实是破烂不堪，引擎更不用说，没有其他的鱼雷艇好。空袭警报拉响，日军飞机开始空袭这里。空袭过后，瑞奇中校只给肯尼迪一个星期的时间把鱼雷艇修好，7天之后他要看到良好的状态。在肯尼迪到来之前，已经有人和中校打了照面，但是他不管肯尼迪是什么背景，他只希望肯尼迪到了这里要谨守海军规则，并且把鱼雷艇弄得整齐有序。中校一直对他的打字员不满意，就是一个女人也比他快。海军少尉伦纳德首先向肯尼迪船长报道，随后3名士兵也陆续到来。枪炮军士哈里斯还调侃道，这只鱼雷艇只适合航海。上级又给肯尼迪挑选了6名适合109鱼雷艇的船员，这样算下来他们一共有11个人。时间紧迫，11个人开始维修这只破烂不堪的鱼雷艇。经过几天的维修，2名船员终于把引擎启动。中校前来检查，这个人对事不对人，首先检查的就是刷了几层油漆，油漆刷了2层经过检查合格，随后又检查了引擎。中校经过一系列的检查，并没有发现令他不满意的地方。中校一向对军中的管理十分严格，即使肯尼迪和他所有的船员做得很好，直到他走都没有一句赞赏鼓励的话。通过检查，109鱼雷艇可以进行测航，测航的结果一次比一次良好。在进港时，由于速度过快，差点撞上其他船只，这一幕正好被中校看到，训斥了他一番。部下觉得中校太没有人情味，把肯尼迪压得死死的。这只鱼雷艇的引擎有些老旧，如果高速倒车可能会熄火。肯尼迪在开简报会议的时候又遇到了罗杰斯，他被人告发没能如愿待在美国，又被派遣到前线。分布在日军周围的情报员发来求救，需要派遣2艘鱼雷艇。中校手里的5艘鱼雷艇有4艘都在执行任务，现在只有1艘109号，但是这艘鱼雷艇的燃料还没有加满，只能够测航的。通讯兵告诉他，只管去执行，回不来他们会派拖船过去，他们到达汇合点准备掩护在岛上撤退的士兵。登陆船运送了1船士兵登陆上了鱼雷艇，但是当第二次运送士兵的时候，却被日军的迫击炮击中。肯尼迪只能命令船员把网撒下，等所有士兵爬上鱼雷艇。结果鱼雷艇刚刚行驶一段距离，由于油量耗尽，引擎停止工作。最可怕的是现在海水正在涨潮，这也就意味着鱼雷艇会慢慢飘向海岸，他们就像被待宰的猎物。
日军已经架起重武器准备射击他们。就在危急时刻，雨雷艇的救援到来，这让日军大失所望。瑞奇中校已经在海军服役25年，从来没有和敌人近距离战斗过，这次下达的命令仍然让他在大后方。无奈中校只能亲自命令自己登上109雨雷艇去执行任务。雨雷艇行驶途中就遇到了一架敌机，多年没有作战的中校替换了机炮手，经过他的一系列操作竟然打下了那架飞机，于是他沾沾自喜起来。雨雷艇在驶进港口的时候就遇到了麻烦，结果引擎不能反转，直接撞上了小木屋。1943年8月2日，肯尼迪的船要参加拦截一个日军船队的攻击任务，刚刚接受完任务，防空警报拉响，日军大批飞机开始轰炸港口。这次美军损失惨重，有的雨雷艇直接被炸沉。肯尼迪冒着风险登上雨雷艇，由于水套被打穿，引擎无法启动，他们无处可藏，只能硬着头皮反击。经过激战，日军飞机被摧毁数架，只能撤退。巴尼是肯尼迪的朋友，没想到他们在这里遇上了。肯尼迪正需要帮手装37毫米舰炮，巴尼正好空余，于是就把他分给了肯尼迪。可惜总认为这次任务会没命，这时的他显得非常紧张，胡言乱语。这一天晚上，他们在海面上巡逻，什么都看不到。忽然一艘日本驱逐舰本田悟号撞上了雨雷艇，雨雷艇被拦腰撞成两截后沉没。艇上两人丧生，11人落水，包括肯尼迪在内的6人抓住了飘在水面上的船壳，并将另外5名幸存者救回到漂浮的雨雷艇残骸处。船上的工程师严重烧伤，因此肯尼迪不得不拽着他以抵御强劲的水流。当日2点，在漂浮了9个小时之后，雨雷艇残骸开始下沉。肯尼迪用牙咬着受伤艇员的救生衣带子，在经过5个小时之后，带领幸存船员终于游到了一块60多米宽的小岛上。由于他们已经在岛上，巡逻机并未发现他们。该岛位于福格森水道南部，是雨雷艇的常用通道，因此肯尼迪决定立即出发，以便打信号灯拦截船只等待救援。搜救的雨雷艇没有发现海面任何可能生还的痕迹。本来搜救雨雷艇要走福格森水道，由于这一通道能见度太低，于是他们改道返回。当时他已经36个小时没有休息，由于没有与任何船只相遇，他只能游回小岛。疲惫不堪的肯尼迪只能命令巴尼前往通道处继续等待搜救的船只到来。瑞奇中校命令搜救人员再次前往搜救，他不在乎雨雷艇，他只在乎雨雷艇幸存的士兵们。肯尼迪他们周围有15000名日军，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被发现，已经是万幸。再次前往的巴尼还是一无所获地返回小岛。肯尼迪觉得不能坐以待毙，这里没有食物和水，只能游向奥拉萨纳岛，因为那里离他们的船只很近。在这个小岛上，他们遇到了当地的土著人，于是肯尼迪在椰子上写下了他们11人生还的消息，让当地人把消息带给他们的人。当地人把信交给了附近一个情报员，随后又让当地人把回信交给了肯尼迪，并让幸存的11人乘坐当地人的独木舟到他们那里去。到了那里之后，再用无线电联系伦多瓦的上级。1943年8月8日，肯尼迪到达新西兰人的驻地，在经历了7天艰苦逃生后，所有艇员在不到24小时里都被送到了伦多瓦岛接受治疗。肯尼迪在这一事件中表现出的勇气和决心，使他成为了各大报纸的头条新闻人物，并先后获颁二战紫心勋章、亚洲太平洋战役奖章、二战胜利纪念章、海军勋章以及海军陆战队勋章等诸多奖章，也成为其日后从政的重要基石之一。在1960年，肯尼迪当上了美国总统。好了，本期视频就说到这里，喜欢本片的可以看完整版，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